我的脸好浮肿哦，在镜头前面，尤其是我的眼圈、眼眶。哎，等一下，刚保养品上了一半，所以我现在是继续上我的保养品。上完保养品，我就开始介绍2021年。女神必拜，哇天啊，我的额头好高！女神必拜那个产品，新沙机。我昨天看到我们那个厂商开团，看到金额我实在吓了一跳，天哪，我买太贵了，因为我早就买好了，我早就买了，而且我早就用了。我刚找的老半天的日霜 ，Hello， 美如嗨，我先上保养品，然后我就介绍新沙机。天哪，你看是不是大家早上起床？我现在不管大人跟小孩，早上起床一定是浮肿的脸，所以是不是很需要新沙机这个事情？而且你们看我的黑眼圈，我最近在。按摩我的黑眼圈，希望呢它能一天比一天小，然后一天比一天淡。我的黑眼圈好可怕、哦。Hello， 杰林，早安，丽芬。我先上完我的保养品之后，我就要开始介绍这一个。就昨天厂商开团。我已经买很久了，那时候我跟他们的官网买的价格，自己上网看他们的价格是多少。如果你在我的社团看的话，你就会知道我们的社团卖的是多少，你们省了多少钱。OK， 可是我比你们早开始享受，所以我觉得还不错，所以特别开箱，就是让大家看看浮肿的脸跟新沙机。然后我们再等一下下，因为我想要先上完我自己我的保养品之后，来跟大家介绍。因为新沙机的话，就最适合上完保养品之后用的，因为它可以加速你那个保养品的吸收，很赞，而且真的超级舒服的。我跟你讲，不要看那个价钱，因为其实它的这个仪器呀，只要它每次一出，我都其实都有买。然后我另外一个。在一个包包里面，就比较小台，所以我会随身携带，也不是随身携带啦，就是出去玩的时候会带那一台。然后先上我自己每天我的基础保养的东西，然后等一下保养完的话，就可以跟大家介绍这一台，因为真的太好用了。看让大家看看我真正的黑眼圈躲在滤镜之后的。黑眼圈长的是什么样子，你看超夸张的。所以我最近都有按摩，对，很微。我跟你讲一定要买，我这样虽然看到那个价钱会有一点吓到，因为那时候我看到那价钱，我就在考虑说我到底要不要买它，因为我都已经有一台了，所以我到底要不要买它。然后我看超久，可以问一些伙伴就知道了。我一直问他说：“欸，有没有人要跟我一起买这台？有没有人会喜欢这一台？”我就说：“我真的超想买的。”然后不管他们怎么就是劝退我，然后我还是偷偷去官网买了一台。然后其实很多我知道很多其他的团购有在卖相同的、一模一样的哦，一模一样的，只是没有压他们 logo。可是我支持，你知道我。就都是支持有品牌的东西，因为我支持厂商的东西，所以一定要认清楚你买的东西是什么。然后我先上，然后因为我现在没有戴那个隐形眼镜，所以我看不到你们的对话。嗨，小可爱好，真的超厉害的。基本上我是全身上下都用它，而且当前天发现我的身上超多纹路之后，我就赶快把我的媒体霜拿出来使用。先上，所以这个用仪器之前，你们其实随时随地可以按摩，
可是呢，我习惯是在白天跟晚上的时候使用，因为它其实可以就是加速你的保养品吸收进去你的皮肤。天哪，你是不是我在我镜头上我看到我的额头真的超级高的，真的还假的？可是因为你的黑眼圈，每次看到你的黑眼圈，其实真的还好。我跟你讲，黑眼圈其实最近我就有研究黑眼圈，到时候我再跟大家分享。其实我们的那个眼周有很多很多的穴位，我跟你讲，按的时候其实真的超舒服。加上你现在如果有这一台，其实你知道之前很两光的消黑眼圈的方法是什么吗？就是拿热敷再冰敷嘛。就是他那时候他冰敷是叫我们用汤匙拿到冰箱去冰，然后当那个，然后冰的那个什么汤匙再敷到眼睛上。其实现在不必了，就这一台，而且它的那个热的，就是它的温度呢是转换超级快，非常快。其实基本上只要一到两秒，一下就变温，一下就变冰了，而且冰冰凉凉的，真的超级舒服了。好，基本上我都上完了。好，那我就开始介绍新沙机。然后现在因为我现在手上，因为上保养品有一点油油的，我先擦一下。平常我速度是很慢，然后是因为你们在线上看，所以我就刚刚上的很快，不然的话其实我超会花时间在脸上的。哎呦，我打不开，打开了，因为我刚刚手有点滑。然后因为我昨天也有使用，所以我再擦一下好了。然后记住是它不能用水去洗哦，所以等一下会教大家。所以它其实它的仪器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可是是还蛮好握的，因为刚刚好握，这样子握法，所以很好握。而且光还没有开机的时候，它贴到你脸上的时候就觉得很爽，因为很超级冰的。OK， 超级冰。那它的那个开关在这边，然后其实就是长按，它就会亮第一个那个红灯，它就是温的。再亮第二次的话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到，就会开始震动。然后再按第三次的话，它就会有冷风出来，然后马上变冷的。再按第四道的话，它就会开始有那种8500次震动，就风，所以它的转换是很快的。所以我自己的使用方法是，我一定是弄到震动的啊，所以震动真的超舒服的。上完保养品之后弄震动，就开始由下往，哎呦，不小心按到，这样，由下往上。我们地心引力，所以一定要由下往上。不知道你们看得清楚吗？其实它超级服帖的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你要有小 V 脸啊，轮廓线啊，一定要按摩这一条线。我之前都是用手指，你知道，就这样子，一定要。而且跟大家讲是说，一定要上保养品哦。然后也不是说保养品，一定要上一些界面。所以我自己很喜欢用这个，就是这个精华油，我自己会先这样点一滴，然后它就会顺着这边我的脸下来之后，我就是。现在是热的，真的超舒服的。可是现在天气不知道是不是刚起床，而且太紧张，所以我觉得温度对我现在来讲好像有点烫。然后我就比较快速一点，所以这个轮廓线，你知道镜头前，你看我的轮廓线多美。所以我之前是用手指，是这样子撸，这样子撸。其实大家很羡慕我有一个下巴，尖尖的下巴，其实我就是这样撸的。哎，撸的时候，同时你会把你的那个双下巴这边的，就是淋，这是这边有淋巴吗？这是淋巴还是脂肪？把它顺便撸掉。所以我之前其实都是这样子用手这样子撸。现在其实都不必了。我之前都是真的很勤劳这样子，哎，每天。如果那时候觉得自己有点肥的时候，我就会每天这样子。而且早上这样做的话，其实可以消水肿。可是现在有了这个，其实不必，就是只要靠到这边。就是往上就可以了。哦，因为刚上保养品没有擦，所以我现在手真的超太滑了。由下往上撸，
觉得真的很舒服，尤其是法令纹，我一定要，其实我法令纹超深的，这边也是从这边往上提，建议大家一定要上保养品或者一些精华油。OK， 这个精华油也超好用，之前有开团有用过的都说赞，因为完全让你减龄、亮白，然后缩毛孔，超好。然后我会自己会上这些东西，然后轻轻的，因为如果你太用力的话，其实拉扯会很容易有皱纹。OK， 就是一直顺，我自己很习惯。然后有时候到了眼周的时候，我会停留一下子，因为真的超级舒服的。有时候我这样子，我每天就是这样子在这样子自己在家，不是对着镜头。其实撸一撸的话，就会睡着，因为太舒服了，因为它的温度。然后都往上提哦，不要往下，往下的话你的肉可能就会往下坠。那我他自己他说有说明是说可以用到额头，我是很少用额头啦。其实你看额头其实也都还蛮服帖的，我自己是很少用额头，因为我其实很不喜欢自己的额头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的额头很高，所以先遮起来。然后就是一直来回，然后它每一次的话会五分钟，它五分钟就会自动停，其实它就是一段循环。其实五分钟之后一个按摩一个地方之后，它就自动停了，之后就可以换冰冷的。然后因为今天直播时间关系，我就直接跳过。嗨，阿燕，这个阿燕一定要买，叫养女一定要买，养女赶快买，用妈妈的钱买，真的超好用的啊。欸，它可以帮助你循环，你看我的脸是不是都红了。好，所以我这个就会按，就是按摩五分钟，一边脸我就会按摩五分钟往上提，尤其这边早上。然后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就是往上之后其实你要循环到往下，再让你的那个水分啊水肿再排下来，所以就这样往上往上往上之后排下来。我跟你讲啊，只要你被按到的那些穴位其实真的都超级爽。然后呢按完它自动停之后，它我就会自动换成冰的。然后它的冰的话，它其实真的转换速度超快，就会有风这边。然后也是一样一直由下往上。然后我自己因为我很 care 我的黑眼圈，所以我的黑眼圈的话我就会停留久一点，有时候会换个位置，就这样子就睡着了，因为太冰了，太舒服了。你被养女教练叫阿嬷，对，我跟你讲赶快买起来。可是我觉得重点是你们一定要有一个很好的就是界面，就是精华油去配合哦，不然的话其实会越拉越有皱纹。天哪，好冰哦，好舒服哦，你们一定感受不到。我真的，我跟你讲，你们一定要买一台回去，我觉得真的是超级好用。美如一定要的，我跟你讲，拜下去，看到价钱是会有点吓一大跳，因为它其实，可是我跟你讲，我那时候看到价钱，你知道我是冲动型购物狂，我看到价钱我都还会。就是一直看一直看，就是一直去滑动看别人的介绍。我也是，其实我真的是考虑很久我才买它的。可是你们现在买已经赚到了好不好，你们自己去官网上看它的价钱是多少，然后你们看社团的价钱是多少，就知道你们省到多少钱了。你不要那么 care 一个啊长得很像阿公，那你就赶快推他这个啊，其实就冰冰凉凉的超舒服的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尤其是有黑眼圈的啊，冷热交替，你的黑眼圈其实就会消得很快，尤其是早上的时候超级浮肿，就用这个撸一撸其实就好很多，真的。然后刚刚的方法就是我教你们的，由下往上由下往上，我没有停，我没有一个位置一直重复撸，因为我其实我怕长皱纹，所以而且要轻轻的。然后最后一道的时候，我会这样子再顺势往下把它弄下来。然后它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按摩，而且我现在是连全身上下都会，
对，而且我跟你讲，医美是你只要打了，其实之前我一直很想打我的那个法令纹，我一直很想打我的法令纹，可是我一直考虑说，只要我 打一次，我一定会常常一直回去，所以我不要，因为我要想要不想要花那么多钱，所以我都很勤劳在做这个。真的超舒服的，尤其早上，我跟你讲，出门前，哎，等一下你们看看我是不是左脸没有弄，右脸，你看光这个眼睛的肿度有差吗？我现在是因为近视有点看不到，你们自己看。然后这个，因为我最近在试一个就是 A 酸，晚上再试一个 A 酸，早上试那个就是晚 A。早 C， 它可以帮助我们消粉刺，然后缩小毛孔、亮白。因为 A 酸的东西你们也知道，就是如果一开始比较敏感肌的时候，就会很上的时候就会像我这样子。尤其是我自己本身，我是很敏感的皮肤，所以到时候如果有效果的话，我再来跟大家分享。我跟你讲，马上加一加一，赶快去加一啦！不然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到时候没有你们又要才会哭吧。对，什么打一次是短暂的，没有啦。其实现在医美真的很发达，我觉得说真的，医美真的超级发达。其实我也超级心动，可是那个口袋真的要够深。可是打出来有时候你找错医生的话，就是打出来会很假，你知道笑的时候你知道就很崩。其实不是那个，我觉得最厉害的就是你就是靠自己啊，靠自己吃进去的东西，然后吃进去的保健食品，然后用的保养品，就是勤劳一点。其实我跟你讲，真的没有丑女人，只有懒女人，说真的只有这一句话。如果你自己觉得你自己的胖，你自己很胖，自己很丑，只有一个字，你就是懒，就真的只有懒。没有，因为我先瘦下来，所以我敢这样说。不然的话，之前其实大家都知道我超爱吃，也常常在减肥，可是没有一次会瘦，可是一直复胖，完全是什么？就是要自我控制啊。所以之前有人问我说，为什么我可以减重减那么下来，而且这次维持那么好？就是 99% 就是靠自己了。所以不管大家都吃一模一样的东西，可大家都是用同样的方法，可是一定没有一个人呢会用，一定结果会不同，就是因为因人而异嘛。所以不要来问我说，为什么你那个我，你跟我吃一样的东西或喝一样的东西，为什么你没有做得那么好？一定有一些事情你没有做到，真的。冰的超厉害的。然后呢，这是脸部，我会这样子按。然后呢，现在呢，最近不是我就发现瘦下来之后超多纹路的，所以我就拿出我的媒体霜。那身体怎么用？我也是露出我的手臂，我先露出手臂啦，不方便露出脚。我也是啊，就会把那个媒体霜。我知道之前呢，很多媒体霜是要靠按摩的，可是对不起，我举比中指了。其实我这买这媒体霜也超久的，只是你就像我刚刚说的，为什么之前没用，就是懒。然后现在因为有动力，因为我不想要我身上很多那种你知道肥胖，就是肥胖纹，真的太丑了。脖子也可以，脖子真的也可以。然后呢，我就会先，然后我就。这次呢，我就很勤的把它拿出来使用，然后其实我现在早晚都使用，而且听有使用的朋友说，它不需要按摩就可以帮你紧致，有没有很厉害？然后补平你的肥胖纹，然后如果你是想要瘦身的话，就是你有局部想要瘦身的话，这个媒体霜也超级推荐大家的。欸，不需要按摩就是一个很开心的一件事情，好不好？不然之前的话其实按摩按的超久的，就按摩，可是我自己还是会这样子撸一撸啦，再撸一撸。然后我现在大连续使用
前天晚上、昨天晚上跟今天，所以第三天。然后我有把我的肥胖纹拍下来，所以如果等一下到时候有效果的话，也会分享给大家。我就是很喜欢做 这些事情，就是超级喜欢研究，不是也不是研究，就是要到底看这个东西有没有效果。好啦，我刚刚是说它是全部都可以用嘛，所以我自己也就会把它打开，看你自己是喜欢长按哦。关机之后它是长按，长按的时候就会亮，然后我就会用它震动。这个是热的，红色就是热的，蓝色就是冷的，然后一样啊，这样多。其实我们手那个身上有很多淋巴，你不知道应该有听过刮痧吧？虽然我没有，我很少刮痧，也是相同的道理啊。所以这个其实根本就是万用，你就可以买回家，全身撸到脸。然后昨天我是按摩小腿，你知道有时候我们不是出去逛街吗？运动小腿其实会酸痛。我像昨天你知道整个贴到小腿这样子往上撸，超舒服的。可是这边再提醒大家，一定要有界面哦，一定要有一些精华油或乳液去辅助，不然的话不是说不行，我觉得是我怕长皱纹。OK， 就这样撸，其实很舒服，超舒服的。所以我就是现在全身上下都用这个。然后你刚刚说的脖子当然可以啊，脖子其实真的超舒服的。我跟你讲，尤其你是这样子拖着下巴，然后呢我这样子往上，其实真的超享受的，很想睡。我才刚起床哎，真的超级舒服的啊。所以这脖子真万用，真的超级舒服。我现在我想要继续把我这个脸，所以看看你们还有什么问题。很舒服，真的超级舒服的。然后呢，我刚刚看他们网美介绍说这可以制造什么，那个叫什么，那个卧蚕啊，他们卧蚕就是这样靠着这样子。其实这时候呢，冷热刚好也可以敷到我们自己的我们的黑眼圈，所以这其实我觉得对消黑眼圈也超级有用的。因为其实有黑眼，就是有黑眼圈的话，其实也是那个循环不太好，所以就是冷热去交替，所以先用热的，再用冷的去交替。你知道真的超级舒服，我现在又想睡了，头脑又那个头又重了。刚好可以睡了，真的超级舒服。然后他们就说会有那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，这个卧蚕。我不想有卧蚕，我只想消我的黑眼圈。对，对，不用买眼膜，就是你自己家里面的任何的眼霜上去之后，这样撸一撸就好啦。真的很舒服，你们没有办法感体受我体会我现在的舒服感，很爽，真的超爽的。尤其你碰到那冰的时候，你就说哦，现在这种天气啦，我不知道冬天的时候，真的超爽的。然后你就这样按摩，真的超级爽，好冰哦，也不是冰，就是很感动的一种感觉，是我终于不必拿冰汤匙。这样拿着冰敷我的眼睛的 OK， 所以记得下往上不要太重哦。而且你看这超级服帖，我觉得这服帖任何人的脸耶。然后我看他的介绍，他是说可以从鼻翼，我不知道怎么鼻翼啊，鼻翼怎么是怎么 没什么，就是这样往上撸，反正就是有碰到就好，因为他其实可以帮助我们的保养品吸收往上。然后呢，其实我一直还没有拍我的法令纹，其实因为我一直很想消我的法令纹。什么叫声？请问就是舒服的叫声啊，你舒服怎么叫，当然是舒服叫声。而且你看拉到那个这个叫什么，这个地方叫什么忘了，突然忘记。其实压一下有压到你的穴位，其实你知道我们疲劳很久了，尤其是眼周，
其实只要压到穴位，你就知道感，你就知道什么哪里叫做穴位了。你知道，真的超级爽的。然后你就可能按一下，最后到上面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往下拉，顺势把那个水分带下来哦。不然的话，你的水分还是会集中在这里。因为之前有去上一个名模老师的那个保养课，他教的。然后顺势带下来，然后可以带到脖子。其实这脖子这边真的很酸哎、欸、哦，我懂了，为什么很多人很喜欢去按摩了，因为太爽了。我找到我的这个穴那个位置了，这边，反正它这仪器到处其实你都可以当一个点，只是我是认为是有点太大啦，对身体来讲的话还蛮不错的。对，你看。我觉得真的他们很强哎、欸，这一个，因为其实他每一代我都有买，之前的话就只有热的，跟靠它本身这一个，这个它的材质的温度，可是他这次他加了风，真的超冰。等下弄一弄，你们就知道左右边差别。因为你看，像我这样左边，我现在是没有用。一大早，超级浮肿。可是你弄这个之后呢，就会。尤其我晚上的时候，我很喜欢用这个轮廓线。其实哦，你们看它超级的服帖，那些有时候嘴就是都是要往上提，轻轻的。轻轻的，尤其是我们眼周哦，眼周要更轻，轻轻的就好。其实不必，我看他们那个网美在介绍，好像都可以感，就是有看到他们这样拉，我觉得那个感觉都好重哦。其实就轻轻的就好了，重点真的是超级舒服。That's kick.热的，喜欢热的可以用热的，全身都可以用。其实它正没有分正反面，它正反面也可以都可以用，反正你就是顺手就好。然后每次我也是现在完全都是把它拿起来撸我的全身。哎，我不知道这样现在看不到，我都是记得就是撸一撸。推荐给大家。必败品，2021年必败品，有差别吗？我的右脸，我觉得他们那个效果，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后置效果啦。我自己是使用，真心来讲，我自己使用是没有那么明显的上下的感觉，但是因为这个本来就不是，你知道，不是魔法还是什么，不可能一直维持，所以这一定要勤按，是短，老实讲它一定是短暂的，你们不要觉得它很神奇，可是你们都知道一些按摩的穴位什么的，它一定是有它的作用在，而且它是冷热去交换服贴，而且重点是它超级服贴，他们说什么符合人体工学，这个是符合人脸，而且是所有人的脸。有差很多吗？你是说差哪里差？浮肿吗？早上一定要用，而且用完之后，其实你上妆更好上，真的，我觉得超赞的哦。然后呢，它会有送一个这个水活精，就是一个精华液，我是没有拆开来用啊，因为你。就像我刚刚前面说的，我自己的皮肤状况我自己很清楚，我很敏感，对，所以我很少就是会，我 很少会乱用，也不是乱用，我觉得他们一定是有他们的好，我下次的时候我再来开箱，我只是想先用把我的东西用完。你看这个精华一瓶，其实你们知道吗，这样短小小的精华一
我用超久的，这用了有快两年了，还没用完。其实这一滴就够了，其实现在脸超级滑的。然后这个是皮肤敏感，因为刚刚有说我最近在试一个 A 酸。有拉提吗？有吗？必败啦，赶快去加一哦，因为厂商不准我们公开价格，所以自己请到社团看。你们完全省到，你们真的完全赚到，没有恶化，因为我去官网买的价钱真的不是我们社团的价格。这边没有，你看我的黑眼圈还是肿的，有没有？侧面看我的黑眼圈还是浮肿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右边呢，肿已经消掉了，对不对？真的不错，我爱他。我爱老皮，也爱他，也爱小孩，大家都爱，也爱你们。这个超厉害，所以大家赶快去加一加一，快哦！ Got kick， 真的超好用的。其实我第一次用它的时候，我就有经验到说，哦，真的超级舒服，就又会出现那个很诡异的那个叫声，就是爽叫，就是那个很爽的叫声。然后它会有送一条那个 USB 线，它里面就已经有附一个 USB 线了。然后它有一个绒布，其实还蛮有质感的，我好喜欢这种蓝哦，这莫兰迪蓝嘛。然后你就可以，哦，对了，这个不要去拿去水洗哦。你可能使用完毕的时候就拿面纸或者是那种化妆棉，就是擦拭就好了。OK， 千万不能拿去水洗，就擦拭，其实它就还蛮很干净的。OK， 昨天其实我也在考虑这个问题，因为我先用了媒体霜，你知道紧致消脂肪。然后呢，我又拿来脸，我在想说，这样子我的脸是不是也会跟着一起消脂肪？可是我跟你讲，按摩真的超级有效的，厉害！所以不要用水洗，直接用擦的就好。然后盖子盖起来，然后呢，放进它的送的这绒布袋，非常有质感的绒布袋，就可以带出门了。你出去玩也可以带哦，超厉害的，分享给大家。这个新沙机，我跟你讲，是美女看到它一定会想买的啊，对不对？我说我自己，因为那时候真的看到它的时候，我已经真的，我一直跟别人洗脑说一起买，一起买，一起买。所以有没有差？噔噔，没有，没有用仪器。有用仪器看我的黑眼圈最准的，因为我刚刚呢，在我镜头看到我黑眼圈是超级肿的。OK， 去加一加一哦。